而家我哋介绍一条接触大自然系列嘅路线，就系位于西贡及清水湾 A7 路线嘅打蛇油坳出涌口。呢条路线以沙田黄泥头为起点，西贡白沙湾为终点。路线全长为7公里，需时约4小时，难度为2星，属普通难行嘅路径。呢条路线由沙田黄泥头出发，环登石崖背，沿山径绕过黄牛山及水牛山，穿越打蛇油坳抵白沙湾。山路略为崎岖，沿途有上下波段。跟住落嚟嘅影片带领大家浏览呢条路线，令你有如置身现场。喺掌握更多资讯后，再选择一条适合自己兴趣同埋能力嘅路线。